我是花语的昂英一族，我有个同种的兄弟叫松雀鹰，但在形态上、生物学上跟我们有很多显著的不同，因此近年来大多学者都把我分类成一个独立的鸟种——日本松雀鹰。我跟赤腹鹰一样，都是小型的猛禽，身体形态也长得很像，但我的体型比它们还小，体长23到33公分。雄鸟眼睛为深红色，雌鸟为黄色，所以在辨认时，常容易被认为是赤腹鹰。但是仔细比较起来，我鼻端的蜡膜是黄色，赤腹鹰是橙色，就不容易把我们认错了。我的繁殖地主要在中国、日本、韩国、西伯利亚，栖息于山地针叶林和混交林中。也会出现在林园和树林地带，是典型的森林猛禽。但冬季时，我们也会进行迁移活动，经过花语看看有没有雀类、鹰类等小型鸟类、昆虫、蜥蜴、石笼子等小型爬行动物可以吃，来补充体力。我虽然比赤腹鹰小，但我有很强的突击技能，常会从空中或树枝丛中突然的直下，捕猎路过或出现的猎物，杀它们个个措手不及，成为我们的盘中餐。